好，如果你已经发生了夜间阻塞性呼吸，会导致哪些问题呢？首先你会听到声音嘛，那打鼾声很大，那嘴巴会干因为水汽会被带走，那氧气会降低，呼吸会混乱，心跳会混乱，交感神经会太高，脑袋也会退化，因为你的睡眠会变得很破碎。大家好，我是未来健康研究院黄世清医师。这一集跟各位分享打鼾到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有一个小偷要去偷人家东西然后他就躲在门口听听看主人有没有打鼾呢。他听到打鼾声他就安心了，主人已经睡着了，所以他就进去偷东西。就偷到一半突然听到主人这样叫了一声他以为他被发现了，他连动都不敢动。后来发现没有什么动静，他就到主人旁边去看，发现呢，这主人连呼吸都没有了，会不会出事了？所以这个故事就告诉我们一个睡眠呼吸的问题是可以从打鼾，一直到像这种这种，然后到一个长时间的不呼吸。那这问题常常困扰很多人也困扰跟你睡觉的人。那我们来了解这个问题到底是怎么发生的。正常呼吸是什么呢？我们会从鼻子气进去，那鼻子会帮你保湿也会加温然后经过我们的腺样体、我们的软腭、悬雍垂，一直到舌根跟扁桃腺的后面，然后进到气管里面。那这个很正常的一个路线。到了晚上呢，这些问题如果有狭窄、阻塞我们睡眠呼吸就会不规律。那到底是发生哪些问题呢？第一个是鼻塞，很多人晚上就鼻塞，白天都还好。之前我有提过，肥大细胞的时钟没有对死。所以晚上组织胺浓度太高，莫名其妙就一直鼻塞。鼻塞会怎么样呢？鼻塞会分泌很多粘液，造成鼻黏膜比较粗糙，进来的气体会在那边打圈圈所以它就进不了鼻子里面。所以你看鼻子鼻道是通的但是它气是没办法走进去的。那走进去之后呢，它又遇到腺样体跟扁桃腺太大，然后把那个通道又阻塞了。很多小孩子睡觉也有出现声音的那可能是腺样体或扁桃体太大那一个最常见的问题就是软腭，也就是悬雍垂，软腭会下垂，还有舌根会下垂，然后堵到我们后面的呼吸道。平常是不会发生这种事情的。那如果到睡觉的时候，你没有去监测它，然后它张力太软了，它就掉到后面去了。不只是因为重力的关系要不然你试试看，如果你白天清醒躺着，你舌头跟那个舌根会掉到后面把你的呼吸道堵住吗？是不会的，因为它有维持一定的张力。而到了晚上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它张力没有被监测，太低了，所以掉到后面去。那你听一听，是不是跟方医师之前讲腿不宁症候群、夜不宁症候群有点像呢？以后我会继续讲这个方面。好，如果你已经发生了夜间阻塞性呼吸，会导致哪些问题呢？首先你会听到声音嘛，那打鼾声很大，那个旁边人都受不了。那嘴巴会干因为水汽会被带走那氧气会降低，呼吸会混乱，心跳会混乱，交感神经会太高，那脑袋也会退化因为你的睡眠会变得很破碎。那为什么会发生这些后遗症呢？问题怎么会搞这么大呢？我们一个一个来看。首先，打鼾声是从哪里来的？我们的鼻子既然已经不通了，这条路走不通了，我们就会从嘴巴呼吸，所以你都会开口呼吸那开口呼吸，我们嘴巴就没有办法那么好保湿而且气体进来以后呢，它会震动我们的悬雍垂，所以发出声音就是那个悬雍垂。那声音很大，那旁边的人都受不了那自己打鼾的人是不会听到声音的，因为我们大脑会把一些多余的声音把它过滤掉。对，受害的都是隔壁的人。另外从嘴巴呼吸还有一个缺点，它会把我们嘴巴的水汽带走，所以我们都觉得嘴巴很干嘴巴很干。那怎么办呢？有人自作聪明就用一个胶带把嘴巴贴起来。那贴起来，如果你今天呼吸道还通的，你还可以用这个方法来减少你口干，强迫那个气体走鼻子的通道。可是如果你这个阻塞是比较严重的，那这样做就有危险所以是不能说硬把它贴住那我们这个睡觉的问题
打鼾的问题，从一开始还有听到声音的打鼾，那后来就变成没有声音的。没有声音是比较好吗？没有声音是更严重的，因为他睡眠整个是呼吸中止的，甚至他可以几十秒、1分钟都不呼吸的。所以他从有规律的呼吸，只是会出现声音，一直到1分钟都不呼吸的睡眠呼吸中止。好，这个时候你的呼吸中枢还很认真帮你服务啊，因为你缺氧的时候，他还会努力的、用力的呼吸。那这叫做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可是如果时间再过得更久，又过了好几年，你的睡眠呼吸中枢呢，长时间的这个操劳啊，它也累了，它也衰竭了，它这时候也不太帮你呼吸了。所以你会发现，连呼吸的动作都没有做出来，它投降了。这叫做中枢性的睡眠呼吸中止。所以我们不要小看打鼾哦，它过几年会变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再过几年会变加上中枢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然后产生一团乱。那你看正常的呼吸，你有胸腹部的呼吸动作，你鼻子就有气流。那阻塞性呼吸动作呢，再加上一点中枢性的，它已经呼吸动作变小了，它必须要等到很缺氧的时候，它才会激发出你的呼吸的动作，而且是特别大的。那你会看到你的整个晚上睡眠呼吸的形态是长这个样子的，它是这个一阵子都不呼吸或呼吸很小，一直等到问题很大了，血氧很低了，它才大力的呼吸。这时候呼吸动作又过大了，那又导致它不太呼吸了，所以一直不呼吸、过度呼吸、不呼吸、过度呼吸，整个晚上就是这种形态。所以呢，你长期的打鼾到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会让你的呼吸的动作变得很紊乱。那血氧变化到底跟呼吸是什么关系？一般我们缺氧的时候呢，我们呼吸中枢就受到这个警讯，然后就会产生呼吸动作，然后这是一个生理的过程。可是如果你长时间的缺氧一直都是低血氧的，你的呼吸中枢就变得不敏感了，所以他也不太理说哇血氧这么低了，他不是不理，他需要更严重的时候他才理。等到血氧低到已经受不了了，非常低的，再不呼吸就完蛋了。这时候已经有一点吓到了，所以他呼吸动作又做得特别的大，所以就产生一个乒乓球效应，过低反应、过高反应、过低反应、过高反应，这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呼吸中枢的一个反应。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呼吸就是起起伏伏的，那你也可以看到他心跳也是起起伏伏的哦。因为低血氧的时候呢，对我们身体是一个很大的压力反应，所以它心跳呢也变得很快，所以整个晚上你可以看到一阵慢一阵快，一阵慢一阵快，心脏好像是被吓到一样。那也整个交感神经的活性就是一阵慢一阵快，一阵慢一阵快，整个晚上是没有休息的。那这会增加我们心脏的负担所以呢，睡眠呼吸中止呢也可以加重我们的心脏衰竭。而心脏衰竭的病人呢，也容易有睡眠呼吸中止。为什么会这样呢？那些心脏衰竭的病人呢，他把这些缺氧的血送到大脑来呢，他动作就变慢了，变得效率比较低了。那送到大脑之后呢，那些呼吸中枢感受到这个缺氧的动作又慢了，所以心脏慢了一拍，然后呼吸中枢又慢了一拍，结果两个慢各一拍的结果呼吸会起起伏伏的。所以你会一阵子呼吸，一阵子不呼吸，就是因为有两个人呢都拖了一拍的。那到最后你会看到你整个睡眠呢是一直被惊醒的，因为缺氧实在是太严重了。所以你看你的脑电波，它被惊醒的时候，脑电波是变快一点的。所以呢，整个晚上它都是一直被惊醒，一直被惊醒。所以你怎么可以睡得很好的觉呢？那如果没有办法睡很好，会产生什么结果呢？我们知道方医师有提过，我们熟睡，而且是和谐的熟睡，是可以把大脑洗干净的。我们平常白天在用的时候，我们脑血流很多，到了睡觉，而且睡得很熟的时候，我们脑血流是可以降低的，可能剩下一半。这时候血管旁边就有一个缝，这个缝就可以让我们的脑脊髓液可以进到大脑里面去洗脑。那既然要进来洗脑呢，它必须要很和谐、很规律的洗脑，所以你的睡眠的脑波、你的呼吸、你的心跳都必须要很和谐，这种和谐性呢，就可以洗得很有效率，洗得很干净。
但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呢，他这3个事情都很不和谐，他呼吸也不和谐，心跳也乱跳，脑电波也是乱七八糟，就没有办法洗得很干净的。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呢，大概有一个0.1赫兹的脑电波，它在驱动整个洗脑的动作。我们的脊髓液呢，就是配合这个脑电波0.1赫兹在做这个规律的动作。所以今天不要小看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哦，它会越来越严重啊，影响的不只是脑袋、心脏、肥胖的问题，各式各样的问题。所以我们呢，要把这个问题呢当作是一个重要的问题啊，把它治疗好。那一开始就要加强治疗。那下一集呢，方医师就会跟各位分享如何认真积极的治疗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症。谢谢各位。